压看似平常，却会引发很多凶险的疾病。那么它的死亡率是正常血压患者的17倍。突发心绞痛会有哪些表现？有人说我这个胳膊这块疼，有人说我后背疼，这个是不是心绞痛呢？得了脑中风究竟该怎么办？时间就是生命，时间就是大脑，要用最快的速度到达最近的医院。权威心血管专家为您解读高血压应对策略。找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大家好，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玉华。在昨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跟大家说了啊，现在呢，咱们中国啊，有超过2亿人呢是有高血压的。但是即便如此呢，并没有引起太多人的重视。为什么呢？第一个呀，是很多人得了高血压之后呢，并没有特别难受的感觉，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自己有高血压这回事儿呢。再有一个呢，这要是得了高血压之后，我们对高血压带来的这个危害的认识呢，恐怕还不够。所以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就来和大家说一说高血压有可能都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哪些影响。先来认识一下我们今天场上请到的2位嘉宾啊，掌声认识一下小林和连续，欢迎2位。好，大家看我右手边这个图板，有一个问题考验一下你们。如果说这个人有高血压的话哈，很有可能这个身体的哪些部位会受到影响？他就是脑，你要说脑，你肯定得说脑吧？不是，你知道吗？现在很多人，比如说去医院开药什么，大夫就说你选哪个降压药啊？我说您看哪个好，说吃这个吧，这个对心脏有保护，所以我觉得肯定是选心脏。小林觉得是心脏啊，连续呢？脑。得给贴上一个大红标签儿。刚才那位阿姨说血管，血管全身都有了，对呀，哪里？肾是吧？对，肾，来贴在这儿啊，腰这个。还有吗？肾。这有可能是半扇。半扇。偏瘫。对，偏瘫就是，比如左边或右边连手带脚就给拴住了。那我就把它贴在手上。对，贴在手上，贴在手上。地上啊。这我自己想的，这是。好，这样吧，来，我今天要给大家呢是请到了2位专家。先来认识一下他们，掌声欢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安贞医院的陈芳教授和毕奇教授。欢迎2位教授。好。您好，陈教授。来，您好，毕教授。来，请坐。今天为什么我们的阵容这么特殊呢？为什么给大家请来了2位重量级的教授呢？就是因为啊，这个高血压对我们身体伤害的部位啊，其实很多，所以我们要请到2个不同科室的专家来跟我们说一说，究竟高血压有可能会伤害到我们身体的哪些重要的器官和部位？最主要的部位，大家我觉得说的还是很对的，心脑肾。心脑肾。对。那除此之外还会伤害到哪里？高血压呢，它是一个全身性的血管性的这样的都会受到损伤，表现出来的这个症状啊，可能各个器官都可能有，比如说高血压引起的眼底出血。就是眼睛。高血压引起来的各种的动脉硬化，或者是它各个这个重要的这种脏器都会出现损害。所以呢，但是最主要的是心脑肾。好，那就是看来刚才大家说的真的是特别的对啊，说全身只要有血管的地方都会受到影响。那这样吧，我再把这个标签再往下贴，就代表着我们全身都会受到影响哈。那毕教授就是在我们刚才提到3个很重要的器官心脑肾当中啊，就高血压影响最大的那个器官是哪里？那么从器官和部位的角度来说，从心脑肾3个部位都有可能受到影响。但是现在呢，因为脑卒中发病率最高，然后呢脑卒中死亡率也最高，所以我们现在就认为对脑子的影响可能更大一些。其实对全身都是有影响。其实对心脏也是有伤害的。那对脑子和对心脏的伤害能差出多少来？西方发达国家主要是冠心病发病率比较高，而脑卒中发病率相对比较低。在我们国家是脑卒中发病率高，大概是冠心病的5倍吧。5倍。脑卒中到底是一个什么病？准确的说呢，应该叫脑血管病，是由脑部的血管病变而造成了一系列的临床的一个病症。那么卒中这个词还有中风这个词都来自于咱们中医的名词。其实脑血管病、脑卒中、脑中风讲的是一回事。那这样哈，既然这个高血压对脑子的伤害这么大，咱们就先来关心脑子的问题啊。咱们来看第一道题。
脑卒中的患者当中啊，大概有多少人患有高血压呢？是30%、50%还是80%呢？来，100位观众，请给出你们的意见。就脑子里的血管出问题了。行啊，大概有多少人是有高血压的问题？弄明白了。你先蒙吧。我蒙一个第二个吧，50%。你觉得有那么高吗？我觉得没那么高，30就可以了。您别太把数字说那么恐怖，30吧。刚才毕教授说影响最大的就是脑部，肯定是50%，80有点高。那这样，反正咱谁也没做过这方面的调查啊，待会儿就得听听专家的说法。这样，先看看大家的选择。选的最多的是80%和50%。那好，我们要看一看到底这个数字会有多高呢？答案是80%。咱俩加起来就对了。你俩加起来啊？对，你俩加起来就对了。但说实话，你会想到有这么高的一个值吗？这是有一个科研的调查。那么在不论是亚洲的病人，还是西方发达国家的脑卒中的病人，急性期的病人里面，80%的病人都患有高血压。也就从另一个角度来说，高血压和脑卒中有非常直接和密切的关系。那么我们这个左边的2个这个柱子，我们表示脑出血的死亡率。那么如果这个病人得了脑出血以后，如果他既往有高血压，那么他的死亡率是正常血压患者的17倍。哇！那么这2组呢，写的是脑梗塞的死亡率。那么得了脑梗塞之后，有高血压的患者，他的死亡率是正常血压患者的4倍。也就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明，高血压不仅仅会引起一个很高的发病率，而且可以直接的影响到病人发病以后的后果，临床结局，对吧？好像一般要是小区里，经常咱会看到有那个遛弯锻炼的，就是经常就是有偏瘫的、半身不遂的，好像就是得了脑梗之后的后遗症。这样人也不少。是，好像这样的人就是即便是抢救过来了，但是这个身体上的残疾挺难恢复的。脑血管病一个很重要的有几个特点，第一个发病率很高。那么在我们国家应该是发病率最高的一个疾病。第二个，死亡率很高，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死亡情况。第三个，这种病复发率很高，就是一次治好了以后，很有可能第2次、第3次。我见过最多的一个病人前后住了7次院，就因为脑卒中前后住了7次院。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跟你刚才讲到的致残率，就导致病人身体残疾的这个程度也非常高。所以这个病是挺可怕的一个问题。那反过头来说，陈教授哈，刚才咱们说，其实这个高血压对心脏的影响也是非常大的。是。如果有一个人有高血压的话，那他心脏有可能这个承担着什么样的这种负担，或者是有什么样的危险的可能性？所以我们把高血压的病人啊，根据他的血压的高低，给他分成低风险、中风险跟高风险。如果要是他血压呢，如果要是高于120/80。他得心血管疾病的这个风险就高了2倍。如果要是140/90，刚才我们说这个是我们诊断高血压的标准。我们看看它就高了3倍。如果血压的话呢，在180、110，它比110/75的话呢高了10倍。所以我们看到呢，也是高血压跟心脏病的关系也是非常的密切的。这个高血压最主要的影响就是大脑和心脏，一个是我们的司令部啊，一个是我们人体的这个叫发动机。如果这2个地儿出了问题的话，可想而知这个后果会是怎么样的啊？那究竟这高血压为什么会对我们的身体和血管带来这么大的一个影响呢？我们让何博士通过一个图示来确切的告诉您。来，有请专家。在高血压发生的时候，我们的这个血管内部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呢？我们可以通过一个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下。请我们的这个视频的老师。我们知道这个就是血管的管腔。那么这个红色的部位呢，就是发生了这个内皮细胞损伤的这个部位。好，当发生这个内皮细胞损伤的时候这个内皮细胞呢，它对于血管中间的很多的成分细胞来说它是一个很新鲜的一个事情。就像什么呢？这个路上发生了这个交通事故，所以很多人喜欢来看热闹。这个单核细胞也来啦，这个很多的脂质也来啦，还有这个巨噬细胞都往这个地方聚集。所以呢，大家看，它就会形成这样一些脂质的一些沉积发生像这种泡沫一样的这些细胞就
就发生了这个管腔呢就发生了狭窄，同时呢这里还有一些平滑肌的细胞，它就会增生，让这个管腔啊进一步的狭窄。当它再进一步狭窄的时候呢，它就特别容易破裂，因为它变得不稳定了。这个时候啊，我们血液当中的血小板，它就会在这个地方聚集，形成一个最严重的一个后果，就是血栓的凝集。那血栓凝集了会发生什么问题呢？这个血栓啊，它和这个血管的内壁的结合呢，也是不稳定的，它可以随时发生脱落。大家看，当它发生脱落的时候，堵到这个血管的分叉的这个部位，进入到这个小血管的地方，它就会发生一个梗死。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一段血管，它就没有血液通过了，而周围的这个细胞啊，大家看起来它的颜色呢发暗，我们叫做半暗带。那么这个时候，这个区域的这些组织啊，它就像这个枯萎了的花一样，所以呢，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及时的把这个血管给它疏通，就相当于给这个快要枯萎的花呢，给它浇水，那么它就可以重新获得这个生命力。可是如果这个梗死的时间太长啊，那么这些细胞啊，它就可能发生这个坏死，就像这个花太枯萎了，整个叶子掉了，掉到地上还被踩了几脚，最后踩成泥了啊！你想让它恢复，那就是比较困难的了。所以我们告诉大家，在发生这个血管栓塞的时候啊，那么及时抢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个时候可以说时间就等于生命。好，谢谢何博士的介绍啊。也就意味着全身咱们都有血管，但是哪个地方的血管发生问题的话，那个地方就会堵，随应着这个其他的器官呢就会出现相应的问题。那刚才何博士没提到一点，就如果这个地方是心脏的血管发生变化的话，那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呀？心脏呢，我们说主要是心脏的冠状动脉，因为心脏本身它要活呀，它也有血管来供应，它这个供应的这个心脏的冠状动脉呢非常细非常小。大概有多粗呢？也就2-3个毫米那么粗。但是这个地方，如果万一发生了动脉硬化，或者是发生了阻塞，那就变成了心肌的梗死，或者是心梗。对，心梗。心梗大家都知道是一种非常可怕的一种疾病。我们说很多的我们知道的一些个，不管是演员啊，还是知名人士啊，突然之间的这种死亡，我们都怀疑他是不是心梗发生的。就堵在脑子里就叫脑梗，堵在心脏呢就叫心梗，堵肾呢就能叫肾梗吗？应该来讲呢，肾栓塞，肾栓塞也是有的，但是因为我们肾脏的血管比较粗，而且呢肾脏的因为我们有2个肾脏嘛，而且肾脏的话呢，大家都知道是有的父亲把一个肾脏捐给了儿子，还是能够活的。所以来讲，肾脏呢稍微栓了一点点的话呢，应该可以，它对它的肾功能有一定的影响，但是呢，应该它不至于致死或者是致残。但现在好多人都特别害怕得心梗，因为心梗来得特别的快，突然间人就可能过去哈。而且大家呢会听到这样的一种说法，说心梗发生的时候呢，心脏会特别特别的疼，咱老百姓呢叫心绞痛啊。咱们就来看看，下面这个问题就提及心绞痛了。那多长时间的这个胸痛算是心绞痛呢？是几秒钟的疼痛，还是几分钟的疼痛，还是几小时的疼痛呢？来，100位观众请给出你们的意见。我妈妈曾经有一次哈，就在外边逛商场的时候，她就疼，她就当时坐在那个椅子上就歇了一会儿，可能有几分钟的时间就过去了。心绞痛是不是就是因为心肌梗堵塞之后有点暂时性，比如缺氧啊、缺血，它就是要坏死那种心的疼法？心绞痛呢，就像刚才这个何佳说的，那个血管啊还给你留点缝儿，没有完全的堵死。如果完全堵死，那就是心肌梗死了。那就长了。我觉得他还留点那个缝儿让你流过去，但是还得让你疼，那这就煎熬了。我估计可能就得长点。几个小时？我选几分钟啊。那咱俩一样，那咱俩是一样。别太长了，没听说过说心绞痛疼几个小时的，我觉得几分钟行。好，这样来看看100位观众的选择。大多数观众认为是疼几秒钟。来，哪位观众选择的是疼几秒钟？举手示意我一下。挺多的啊。因为我感觉到医院里边有时候就是去看病的时候，当时那个心电波的那个心电图的那个波动，
有时候有心脏不好的话，他抓不住，在你正常的情况下，但是有时候他就说是这个，你平时好像是几秒钟就过去了，我感觉好像应该是几秒钟，如果几分钟好像承受不了吧。好，那这样吧，稍微等一下广告，让我们的专家告诉大家，真正心绞痛的健康之路节目啊，我们要辨别这个高血压给我们带来的影响，首先要知道它会有什么样的症状。那我们来看看心绞痛究竟是多长时间呢？答案是会持续几分钟啊。所以陈教授，可能好多人未必认识到，就是真正心绞痛发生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感觉，持续时间是多长，好多人都不清楚啊。您再跟我们说一说。所以我们在出门诊的时候大概来20个人，其中有一半的人都是说，哎呀，大夫，我这个疼你看我到底是不是心绞痛？我第一个问题就问我说你疼多长时间？他说我就疼个几秒钟就过去了。这样的时候比较多，几秒钟的疼，一般来讲我们说可能是肋间神经疼，可能是肋软骨炎，尤其是年轻的女性比较多，有的是肌肉痛，还有人说呢，说我这疼一直疼。我说那大概几秒钟？他说不对，说几分钟也不对，他说一疼就疼半天儿，半天儿呢就是几个小时呗。所以我们现在呢，应该来讲，典型的心绞痛应该在1分钟以内的，持续1分钟以内的是很少见的。持续到说5分钟、6分钟、说10几分钟以上的也不太常见。应该来讲，我们说判断心肌梗死是持续20分钟的疼痛。20分钟。20分钟可以判断，大概是心肌梗死。您说要是疼20分钟的话，那疼是怎么个疼法？应该来讲是非常的剧烈的疼痛。我想在座的可能没有得过心梗的人急性心肌梗死真是有一种濒死感，而且呢，一般的来讲都伴有这种恶心、呕吐、大汗、浑身的这种不舒服。那种疼呢，他自己说我不知道怎么样的这种疼。但是心绞痛呢，可以来讲，刚才说了，还有一条缝，它还有一点点血能够去过去。那么绝大多数的典型的心绞痛是跟比如说劳累运动情绪激动等等有关系的。但是呢，这个典型的心绞痛是非常少，我们只占1/3，有2/3的人呢是不典型的心绞痛。他说的我也不是这儿痛，我就是不舒服，或者说我这个腮帮子这儿有点不舒服，有人说我牙疼，有人说我这个胳膊这块疼，有人说我后背疼，这个是不是心绞痛呢？我们现在认为这些人也是心绞痛，就光在心脏这一个地儿疼，对，带着其他的地儿也会跟着疼。有些人呢也说我不是真正的疼，我就觉得发闷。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医生就更加关注这个闷就是心绞痛。有的人说我这块发堵、发憋就有的时候我也说不出来怎么样的不舒服。但是呢，我们就说几分钟的，我说你持续多长时间，这个作为我们医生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判断。而且刚才也提到，并不是所有的心绞疼都会那么典型的疼是啊，所以我们是不是来那么1次半次的，有必要就说马上就跑医院去看吗？我觉得是必须到医院去，因为这个时候你就要求助于医生，让医生来判断你到底是心绞痛还是不是心绞痛。您说我疼了几分钟，我去了医院了，可能这个病症就没有了，到那儿医生能判断吗？因为我们原来的心绞痛呢，主要第一靠症状，刚才已经讲，第二个靠的心电图。现在我们仍然有好多种的方法，比如说有些可以去诱发它。我们的冠状动脉呢可以做 CT， 一做 CT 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你到底有没有阻塞，有没有病变，有多少处病变，大概的病变的范围是多少。到了医院吧，你就逃不过人医生和机器的眼睛了。通常被忽略都是在咱自个儿家里。这跟岁数有关系吗？应该来讲呢是有关系的，但是现在呢有一种趋势，心绞痛或动脉硬化、心梗现在有年轻的趋势。我碰到的最年轻的一个18岁，已经发生心梗了。哎呦，也就是只要是你有高血压这个基础，同时再有这个心脏不舒服了，那就得赶紧上医院，对不对？对，就别耽误了。对，你看心绞痛就是心梗的时候，它有一个疼痛的提示。那真要是比如说这个堵在脑子里了，或者是脑子出血的话，那个时候脑子会不会也剧烈的疼痛，给我们提供一个信号啊？头疼不是脑卒中发病的唯一表现，但是它是一个很重要的表现。
那么，尤其是对于比较严重的脑出血的病人，我举个例子讲吧，有一个高级工程师，65岁一个男病人，他以前有高血压，由于连日的工作，完了后血压控制的不太好，完了突然这病人脑溢血了。这个病人的第一个表现就是在吃饭过程中间突然一个剧烈的疼痛，然后很快就引起恶心呕吐，然后很快就陷入昏迷，然后就半侧肢体就不能活动了。这么快啊？就很快。然后这个病人很快就送到医院了，完了经过了大概2天的抢救吧，最后还是没有能够挽救他的生命。所以这是这个病例来比较典型的说明一个脑出血急性发作的时候整个这个过程。那么昨天我还看了一个病人，一个32岁的一个女性病人，这个病人主要表现为他的半侧肢体呢有一个轻度的瘫痪，与此同时，他的半边嘴也歪了，说话不清楚。那么这个病人就会出现语言的问题，出现半侧肢体的瘫痪，这是最常见的问题。不，我刚才一直听毕老师在讲啊，说都是用了一个词是突然，那这个病就没有前兆吗？就没有征兆吗？比如说前期会有什么哪些症状，我们能够早期发现预知的，有没有这个信号呢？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啊，非常好的一个问题。那么我们刚才讨论了半天，说要不要一次性疼痛一次就去医院？大家记住一点，心脑血管病里面没有小事，没有小事。那么这次可能发生的很轻，时间很短，对吧？比如我刚举那两个例子，那个男病人就很凶险，很快就死亡了。那个女病人显得很轻，再轻她也是半身不遂，再轻也是一个脑梗塞，只是程度不同而已。而且我们在病人比较轻的时候，及早到医院，由医生来判断他是与不是，比你判断要准确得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在他发病的初期，病症比较轻的情况下进行就医就诊的话，那么我们在这时候的处理会达到一个事半功倍的效果。所以，无论再轻的心梗、心肌梗塞、心绞痛，再轻的脑卒中半身不遂，都必须要上医院，这是肯定的。需要强调的一点的是，那么我们在脑卒中发生的前3个小时之内，我们有溶栓的可能性。那么这3个小时我们叫做时间窗。时间的窗户，那么这3个小时之内，如果要是病人能够及时到达医院的话，我们有溶栓的机会。如果超过这个时间窗了，那么恐怕就没有这个机会。如果要溶栓的话，出血的可能性就比较大一点。所以说，时间就是生命，时间就是大脑，要用最快的速度到达最近的医院。所以在那个时候就别怕麻烦别人，也别怕麻烦大夫了，就得赶紧叫120，咱就因为现在北京的120系统啊，已经非常的发达了。我们要求的话呢，是你只要打电话，他应该15分钟之内能够到你的家里边。千万这样的病人不要想啊哪个医院有名，尽管离我这很远，舍近求远，把这病人一路颠簸过去。这样做的话是会增加很多危险的。比如说他当出现一些反应的时候，他并没有及时的发现，到严重的时候就已经昏倒了。那我们打完120的时候，可能还有一段时间，比如说在等那个车的15分钟，这段时间也非常关键，对不对？那这段时间之内，咱们该做点什么？咱们来看一下。如果说身边的人发生这个脑卒中的话，哪一种处理是更恰当的呢？我们说，在这个等120急救车来的时候，我们是掐他的人中，还是赶紧找药给他喂急救药，还是将病人的头偏向一侧？来，100位观众给出你们的选择。这个时候是脑卒中的病人晕倒啊，该怎么办呀？是已经晕倒了。对，晕了。我真的是挺为难的。你说喂药吧，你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掐人中嘛，就你说。那只能是把这个头偏向一侧。喝多了才头偏向一边的，想附身上。对。哎，我可能觉得是不是怕他那个晕厥之后，他那个东西又堵到呼吸道上，会不会是因为这个呀？那这样我们来看看100位观众的选择。掐人中来，差不太多也没准了。选择差不太多，就说明大家其实也不太明白该怎么干。这样，我们让专业的医生来告诉您最好的方法到底是什么呢？答案是将病人的头偏向一侧。这样做是为什么呢？为什么要这么做？对啊，这个动作的意义是什么？还有偏在哪边啊？偏左偏右啊？其实刚才那个连续已经回答了一部分了。
对一个喝醉酒呕吐的病人也得这么处理，那不叫病人啊，那不叫病人，也得这么处理。醉汉。对，这样处理的主要目的是防止病人，尤其是昏迷呕吐的病人的呕吐物不要误呛入气管内。对。这样的话呢，把他头偏向一侧，如果可能的话呢，把他呕吐物口腔里的呕吐物还要清理干净，清理一下，这是你能做的唯一的一件事情。这个做法可以推广开来，对所有意识丧失的病人，如果出现呕吐，不管什么原因，都可以这样做。可能这个病没什么大问题，如果要是这样的话，呛的一下就可能会堵塞了，很危险。我姥爷那会儿在的时候，就是他还老备着，因为他就是心脑血管病、老年病，老备着那叫什么安宫牛黄丸，说那个特好，说你要是哪儿拴上点儿，说这嘴眼瞧就歪了，咣叽你弄一丸下来，呱就回来了，就有这么神的效果吗？现在好多身边人一提这个病，都说这味药安宫牛黄丸啊，这个首先应该肯定是咱们国家的中医中药，是咱们祖国文化的一个瑰宝。这个东西已经流传了好几千年，它对很多疾病有确切的治疗疗效，这个是不能否认的，也绝对应该肯定的一个事情。那么现在就讲到这个安宫牛黄丸，我不是中医出身啊，但是就我自己的理解，因为我们科这样的病人用的比较多一点，用这个药用的相对多一点。第一个，它好像没有你说的那么神奇，那么神奇。第二个，这个药从中医的角度讲是一个大凉的药，是个凉药。那么它用在实症和热症的病人，就是用在哪类的病人身上呢？就是用我们西医的理解，就是发高烧、昏迷、痰多这样的病人，这样的属于芳香开窍类的，属于这一类的药。如果想把这个药用得很准确，最好是请一个中医大夫看一下。因为中医的辩证和我们使用药物的这个理念还不是完全一样，不是完全一样。那么刚才我们那个题已经讲到了，在救护车没来之前喂药，很多人就喂的就是这个。很多人喂的就是这个，画一碗安宫牛黄丸，给灌进去，对吧？这个是至少是不准确的，咱不能说它全错了，至少不是太准确的。所以应该首先搞清楚诊断。所以这个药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药，最好在中医医生的指导下使用，可能效果会更好一些。那像速效救心丸呢，丹参滴丸这些药呢？速效救心丸、专家在这儿丹参滴丸啊，也是中药。速效救心丸啊，有很多人啊就说，哎呀，我含了一点速效救心丸就感觉特别舒服了。我们还是在强调，首先你得的那个病是不是心绞痛，是不是心梗？我们就碰到很多人啊，就是比如说刚才您说的，夫妻两个人吵架了，然后的话觉得这个心很闷，觉得这气儿狗气儿出不来，含了一下速效救心丸也管事儿，其实他根本就没有冠心病，也没有心绞痛，所以他那个这个起的作用呢是开胸理气的作用，你用完了以后会感觉到很舒服。但是我们现在仍然没有这样的一个我们管它叫循证医学的证据，就是这个速效救心丸到底能不能够改善冠状动脉的血流，到底能不能够使那个缝更多一点，让血流更好一点，现在没有这方面的证据。而更多的呢都是病人的感受，说我比刚才要好多了，好多了，可能你堵的那个地方可能还那么堵着，或者堵得更厉害。那既然也提到了这个高血压，就是因为发生这种危险疾病的一个病根儿啊。那比如说这一次我们很幸运转危为安了，那之后还得控制血压，那这种血压控制到什么程度呢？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发生心血管疾病之后，应该将血压调降到多少呢？是最好略低于正常水平呢，还是只要正常水平就可以了，还是可以略高于正常水平呢？来，100位观众表达你们的意见。这你觉得就发完病之后和正常人那个血压要求能一样吗？不能一样。不一样。因为我治近视眼，我每次配眼镜的时候，人到矫正视力的时候不会给我矫正到1.5，人说我就给你矫正到1.0或1.2、1.3。就可以了，也别让你看太清楚。那是配眼镜。那你的意思血压呢？咱怎么着？它都是人体器官嘛，我觉得不能一下就给它弄得那么低或者正常，毕竟你是有破损的，有一个适应的过程。对，慢慢来。我觉得就叫做略高于。对。别多高一点就可以了。降下来没准他还难受了。对。小林，你觉得呢？也是。
1.4C， 略高于正常水平。就拿我奶奶举例子啊，老太太今年81岁，她呢一般说我血压在140/90，我就特满意，特高兴。因为给咱们一看140/90还是挺高的，因为她平时的血压就高嘛，如果不吃药的话就会很高。但是她降到140/90的时候，她就觉得非常舒服了，哎，这个头也轻了，也爱活动了，上楼都有劲儿。对，是，我觉得也是应该略高于就可以了。来，我们看看100位观众的选择啊。选的最多的是略高于正常水平。好，那好，等一下广告，我们告诉大家，这要是您高血压已经发生过一次危险的疾病了，那回过头来咱们应该怎么调压呢？好的呢，答案是正常水平。啊。可是咱们看到这个场上有将近一半的观众都认为是略高于正常水平，这个是能够让他身体接受起来舒服一些的。两位怎么看大家的这个认识呢？首先来讲呢，我们说这个降压呀，我们主张的是平稳降压。我们不主张的时候呢，是突然的去降压。啊，即使是原来血压特别高，我们也是让它一点一点的降低到正常水平。啊，我们上一集也讲了，正常水平的高血压是我们每一位高血压患者追求的一个最终目标。所以说，我们说我们的目标值应该降到多少？应该降到正常水平。但是呢，是不是要一下子降到正常水平？我不认为是一下子去降，我们应该让它逐渐的去降。刚才这个25号的这个阿姨啊也讲了，说她老伴儿的这个高血压，她觉得降到正常水平就不舒服了。我觉得呢是这样，这个舒服跟不舒服是她的感觉，是她的适应。那么降到正常水平，如果逐渐的降到正常水平，他是感觉到很舒服。比如说他110，就是180、110，时间很长了，突然之间降到120、180，会感觉到很不舒服。但是我如果要是逐渐的去降，经过几个月的时间降到正常水平，他已经适应了120、180，这个时候再让他正常偏高也不舒服。为什么要降到正常水平？我们觉得就是正常水平的高血压以后再得心脑血管病的危险，它比高于正常水平的这个的风险要小。那能不能降得越低越好啊？对呀，低点它还保险呢，留点回券的量。应该不是这样的。如果你低于90、60了，它会出现低血压的一系列的反应，而且的话呢，是不是毕主任，血压过低以后发生脑梗的机会就更多了？对。哦，低血压也可以引起脑梗啊！我跟你说，低血压怎么会反而发生脑梗？我身边好多朋友，哎，你血压正常吗？正常，哎，我还低一点呢，他还觉得低血压是好事儿呢。我们讲脑血管病分成两类，一块是缺血，对吧？一块是出血。缺血占到大部分，占到大概80%左右是脑缺血的病人，就是脑梗塞和这个脑栓塞的病人。那么这些病人主要问题是供血不足。那么供血不足有很多原因，血管堵塞、血管狭窄是一个原因，那么压力不够也是一个原因，对吧？我们楼层高了，自来水管子水就小，就道理和这个是一样的。我跟你讲，昨天连续心慌，今天我心慌，因为我血压一直都特低，你知道吗？他还美呢，我真的一直美呢。我还听到就是好多以前就是发生过脑中风的这些朋友们有一个说法哈，说每年呢如果要上医院输2次液。输的是什么液我不知道，麦洛宁。我爷爷我能够有公效的预防每年都会输这个液体的，对。他说冲血管，按老百姓讲就是我输点液，拿那个水给它冲那血管输嘛。到现在我们没有发现像输的这个丹参呐，输的这个麦洛宁啊，等等这些对预防多少年它就不得高血压，没有这样的证据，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现在的生产这些的药商，他现在应该在全国的各大医院都不会这么给他去做，但是呢，很多的小医院，他鼓励这个医生鼓动医生说，你们跟病人说输点这个液，然后呢，我觉得呢，这是他们的宣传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手段，这样的话就导致了很多的误区。心脑血管病的预防是个长期的工作，如果打个比方说，我们的预防吃药。就相当于我每天必须要吃饭一样，那么这是常年的360天的一个过程，甚至多少年的一个过程。那么1年吃2顿饭显然是不够的，对吧？那总不能天天去输液吧？这种输液坊间流传已久，
这个其实真正的没有什么科学道理。没有什么科学道理。包括很多医生，尤其是基层医院的医生，都认为这样输液有好处。其实我们觉得从预防的角度讲，还是一个很规范的，包括我们很规范的控制血压，很规范的使用这些药物，恐怕要比1年输2次要重要的很多。那要是吃点什么阿司匹林呐这样的一些药，有没有预防的作用呢？阿司匹林呢，是我们刚才毕主任说的长期预防再次发生脑中风或者发生心肌梗死啊、心绞痛、缺血的这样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手段。阿司匹林它的主要的作用在什么地方？在血液的凝固的过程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物质叫血小板。这个血小板的话呢，也就是血管壁发生了变化，发生了破坏，这个血小板就要到那个地方要聚集、要凝固、要修复。那么阿司匹林的主要作用就是不让它发生粘连，不让它发生这个聚集，不让它发生抑制血小板的这样的一个作用。所以呢，阿司匹林不起治疗作用，阿司匹林只起预防作用。所以特别是得了心梗、得了脑梗以后，再不让它重新发生血栓，这个是我们作为预防的很重要的一个手段。所以阿司匹林我们建议还是应该长期内用。那最后2位最想强调的健康点，再帮我们提升一下，总结一下。控制血压很重要。血压不控制的话呢，可能会导致致命性的疾病。了解自己的血压，良好的控制自己的血压，能够最大限度的减少心脑血管病的复发，使我们的生活更加健康、更加快乐。好，谢谢2位教授。刚才毕教授提到有一点很关键啊，首先您要了解自己的血压。那您真的很了解自己的血压吗？您现在的血压情况是怎么样的呢？您每天会监测血压吗？那在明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就来和您说一说怎么样更好的来了解我们自己的血压。希望你明天关注我们的节目。好，非常感谢2位教授，也感谢现场100位观众和2位嘉宾。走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我们下期节目再见。高血压，一个难以治愈的顽疾。讲得了以后就是伴随你的终生。监测血压，我们会有哪些误区？我知道能躺的就别坐着。在医院里边测的，有可能测的是不准。哪种仪器最准确？这3次测完之后，真的是数值差了好多哦。怎样才能确诊高血压？它就是每15分钟到20分钟给你测一次。权威心血管专家为您解读高血压。